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乔，我现在广州北京路这里啊。今天都放完这个端午假期了，还这么多人呢、啊，看到没有？太夸张了。我也是没有想到啊，可能是很多大学生啊，或者是一些初中生啊，或者是一些高中生啊，都放暑假了。于是的话，广州也到了旅游旺季啊，太多人了。我也有几天没有逛北京路了，所以来逛一下。来感受一下这个人潮涌动的情况。我也断更了两天了，我不知道拍什么，而且我拍的单身视频啊，播放量都很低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吧，有可能我的形象啊不够吸引人，一看就是比较小，所以说我的评论底下啊，有人评论我说我不满20岁，我这个形象不满20岁吗？还有人说我像高中生。不知道我听到这个消息，我是开心还是不开心？我原来这么嫩啊！要知道啊，我今年32岁了。没想到我在别人看来这么年轻的，我也是没有想到的。就是因为我看得比较年轻啊，所以我视频底下的话就很多人评论我，叫我不要着急找老婆。我就纳闷了，我32岁了还不着急找老婆？那要什么时候着急呢？35岁着急，还是要等到我40岁才着急呢？我也是没有想到啊，我上镜这么年轻，不知道是不是我戴着眼镜的问题，还是因为我电发的问题，这样像大叔吗？看什么时候吧，我去理个发，把我这个刘海给剪了，露出我宽大的额头，再把眼镜给摘了，这样看的话更加像油腻大叔。这个形象我觉得拍单身视频应该有人看。无论怎样吧，32岁了也不小了，即使找不到老婆，我也希望找个女朋友吧，来谈谈恋爱。